就在接下来的几周里 ，Tesla Bot Gen 3将正式亮相，并带来一系列突破性功能以及远远超过前几代产品的强大能力。埃隆·马斯克曾提到，这个全新的 Gen 3版本将面向客户推出3种不同型号，其中最突出的亮点就是它具备学习和模仿行为的能力，让 Optimus 能够完成100多项日常工作。随着 Gen 3预计将在5月的活动上发布，你完全可以相信它几乎能包揽家里的所有事情，从每天做够3顿饭，到只用2个小时就把房子打扫干净。而这些工作过去往往会占掉你整个星期六或星期日。最近也有一些报道认为 ，Tesla 可能会因为生产材料短缺，而在 Gen 3的发布和交付过程中遇到延迟。不过，在最近一次财报电话会议上，马斯克已经确认 Tesla Bot Gen 3将拥有一种特别的设计，专门针对大规模生产进行优化，初期目标是18万台。如今，科技爱好者们都非常期待看到 Tesla Bot Gen 3推出的3个版本到底会是什么样子，以及每个版本的价格会是多少。在过去一段时间里 ，Tesla 已经不断展示了 Optimus 机器人的多种不同变体，每个型号都有自己独特的外观。从最初的黑白原型机，到精致的哑光黑版本，再到醒目的金色款，甚至还有极其大胆的黑红功夫风格版本。不过，这些型号都还不是埃隆·马斯克最近频繁提到的 Gen 3版本。马斯克已经多次确认，备受期待的 Optimus Gen 3将在下个月的 Tesla 股东大会上亮相。这个版本预计将采用全新的设计，并带来一系列重要的技术进步。Gen 3将被装备到能够处理更复杂的任务，比如做饭和打扫卫生，把机器人的能力提升到一个全新的高度。Tesla 的工程团队一直把大量精力放在完善设计上，尤其是机器人的手部部分。如今，它被认为是世界上最优秀的机械手之一，仅次于人类的手。公平地说，世界上没有什么比人类更聪明，也没有任何东西能够完全取代我们，更不用说统治人类了。可是，埃隆·马斯克仍然继续向这款机器人投入数十亿美元，因为他相信 Tesla 有潜力创造出一台拥有类似人类大脑、手臂和双腿的机器，一台真正能够模拟人类动作和智能的机器。最近 ，Tesla 向一家名叫 Senua Intelligent Controls 的中国供应商下了一笔大型机器人零部件订单，具体来说是线性执行器。这笔价值约6亿8500万美元的订单，据称是用于 Tesla 人形机器人 Optimus 的零部件，零件数量预计足以生产大约18万台 Optimus Gen 3机器人。Tesla Optimus Gen 3的设计几乎已经完成，公司正在为5月活动之后的大规模生产做准备。你可以想象一下这样的画面：辛苦了一整天之后，你走进家门，你的机器人迎接你说：“早餐已经准备好了，请享用。”听起来像科幻电影里的场景，对吧？但实际上，它比你想象的更接近现实。埃隆·马斯克已经让这个梦想变得可行。这正是马斯克透露的下一代 Tesla Bot 的内容，同时还有许多围绕这款人形机器人的有趣细节。在最近一次财报会议上，他表示 Gen 3将拥有非凡的设计，并针对大规模生产进行优化。虽然他没有具体透露它与目前 Gen 2相比到底有哪些不同，但在最新更新中 ，Tesla Bot 过去只能行走和执行基础任务，而现在已经具备了做饭能力。它可以识别食材、切菜、烹饪，甚至以令人惊讶的灵巧程度完成摆盘。它还可以接单和送餐，类似一名外卖司机。Tesla Bot Gen 3将在5月发布，并带来至少12项重大升级，代表着 Optimus 最终完善版本的到来，使它可以通过更强的学习和模仿能力，每天处理多达100项扩展任务。埃隆·马斯克相信，他将能够准备日常饭菜，甚至像真正的家政助手一样做早餐。想象一下这样一个世界，你的机器人不仅能打扫房子，还能做饭、拿饮料，并协助完成一系列日常事务。对于那些已经厌倦了重复家务的人来说 ，Tesla Gen 3即将带来一种极其高效的解决方案。在深入了解这个即将出现的奇迹之前，需要先说明为什么埃隆·马斯克的 Optimus 机器人没有被设计得更像人类。尽管机器人学已经取得了许多显著进步，马斯克有意让 Tesla Bot 的设计避开恐怖谷，这是一种当机器人看起来接近人类但又不够完美时，会让观看者感到不舒服或不安的现象。
马斯克选择给 Tesla Bot 配备一个简洁光滑的黑色头部，并使用发光2级管灯，而不是人类面孔，这让机器人显得更容易亲近，尤其适合有小孩的家庭。Tesla Bot Gen 3的生产进度比最初计划要慢，目标是在明年加速生产。虽然 Tesla 曾计划今年生产5000台，但机器人能力调校的复杂性让时间表被进一步推迟到2024年。最近 Tesla 下了一笔大型传动模块订单，这表明大规模生产可能正在临近，并有机会以更大数量把 Optimus 推向市场。这些零部件将用于第3代 Optimus 机器人。而这一版本承诺将展现多项突破性功能，并采用全面更新的设计，足以让它与此前的型号明显区分开来。Tesla Bot Gen 3最重要的升级之一就在双手，不同于早期版本只展示基础能力 ，Gen 3版本的手部将配备22个微型马达，用来模拟人类的肌腱系统。这双手将让机器人以极高的灵巧性和精准度执行任务，甚至让当前这一代机器人显得过时。马斯克曾把这双手称为人类机械工程的一大奇迹，并强调制造如此精密部件的复杂程度。制造一台能够用手完成做饭和打扫等任务的机器人是一项非凡成就。马斯克认为，这甚至比设计 SpaceX 火箭或电动车还要困难。借助这项先进技术 ，Tesla Bot Gen 3将能够以高度自主的方式参与现实世界活动。例如，对这款机器人来说，做饭不只是执行一连串指令，而是真正理解整个流程，从挑选食材、切蔬菜到把菜做得恰到好处 ，Optimus 都可以通过从环境和过去经验中学习来完成。机器人学习新任务的能力由 Tesla 的去中心化学习网络驱动，这让一台 Optimus 能够通过分享刚刚学会的技能来教会其他机器人。这个系统消除了人类直接干预和编程的需求，让机器人随着时间推移变得越来越聪明。但学习新任务只是 Optimus Gen 3的起点。凭借集成的面部显示屏和 Grok 语音交流能力，它可以用更自然、更直观的方式与人类互动。如果你要求机器人准备晚餐，它会带着理解来回应，并根据你的喜好选择食材。此外 ，Optimus 还能够学习并适应主人的性格和需求，逐渐变得更符合你的生活习惯，而不需要明确指令。它的回应方式流畅而接近人类，让你和自己的机器人助手之间形成更深层的联系。想象一下，你回到家，看到一切都干净整洁，从清洁、打扫到照料庭院，所有事情都已经处理好，而你完全不需要动手。Optimus 的设计目标就是高效承担这些工作，确保你的家始终井井有条，同时尽量减少你付出的努力。它不只是一台清洁机器，更像是一位伙伴，一个能够维护家庭并适应你偏好的存在，真正成为日常生活的延伸。与之前那些主要被视为原型机或技术展示的版本不同， Tesla 最新的机器人是为了处理现实日常生活中的实际工作而打造的。无论是扫地、擦桌面，还是修剪草坪 ，Optimus Gen 3都能以令人注意的精准度和稳定性完成。它不只是会移动，还会学习、适应并优化自己的动作，让工作效率越来越高。不同于普通扫地机器人经常卡住或漏掉某些位置 ，Optimus 的设计目标是在空间中自主导航，发现灰尘、污垢，并在不需要持续干预的情况下进行彻底清洁。不过 ，Tesla Bot Gen 3仍然有一些方面需要改进，其中一个值得关注的问题是移动速度。虽然这款机器人自首次亮相以来，在运动能力方面已经取得了进步，但它的移动仍然相当缓慢，还没有达到许多人期待的家庭助手那种敏捷程度。比如，它的步行速度仍然没有满足那些希望看到更自然、更灵活动作的人的期待。Optimus Gen 3潜力中的另一个关键方面是它能够通过教学视频学习新任务。通过观察现实生活中的事例，比如烹饪视频或清洁流程 ，Optimus 可以迅速适应并以高精度复现动作。这意味着它可以在1天内学习数百项新任务，成为每个家庭都极其灵活又实用的工具。无论你想让它擦窗户还是组装家具 ，Optimus 都可以通过简单观察来接受训练并处理任务。Optimus 发展过程中最令人印象深刻的一点，就是它学习并适应新环境的速度。Tesla 持续不断的改进，已经让它成为一款能力远超前几代的机器人。正如马斯克曾指出的那样，
创造一台能够执行多种不同任务的人形机器人是极其巨大的挑战。打造一只能够像人手一样完成细腻动作的机械手绝不简单。这也是为什么大多数其他机器人公司在制造能够完成高灵巧度任务的机器时，仍然困难重重，比如剥橙子皮或清洗蔬菜。Tesla Gen 3背后的野心非常清楚，它不只是要制造一台会走路或会说话的机器人，而是要创造一台能够顺畅融入人类生活、执行让我们生活更轻松的工作的机器。做饭就是这个挑战的完美例子。它不只是完成一连串动作，而是要理解整个流程，从识别食材到调整烹饪温度。如果 Optimus 能够成功完成做饭任务，那将是机器人能力的一次历史性飞跃，证明机器人可以在不断变化的现实世界环境中运行，并持续适应新的条件。放在机器人学更广阔的背景下， Tesla Bot Gen 3就像是未来可能模样的一个典型例子。它不仅是家庭里的帮手，也是一位能够理解主人偏好、适应新任务，并用惊人技能完成任务的伙伴。虽然 Tesla 之前的原型机主要是为了证明人形机器人可以被制造出来，但 Gen 3则是朝着完善这个想法前进，展示 Tesla 有能力设计出一款在功能和设计上都超越对手的机器人。当然，围绕 Optimus Gen 3的售价仍然有很多问题，有传闻称它的价格可能在20万美元到50万美元之间，这个价格肯定会超出大多数个人的承受能力，但它可能会成为企业或高净值人群的重要工具。不管售价如何 ，Optimus 的应用潜力都极其广阔，从做饭、打扫到协助完成多种不同工作。Optimus Gen 3代表着人形机器人发展过程中的一大步，并且可能在不远的未来成为家庭中的常见设备。那么 Tesla Bot Gen 3的具体价格到底是多少？按照埃隆·马斯克的说法 ，Tesla 已经成功把 Optimus 机器人的生产成本控制在大约1万美元，并计划以2万美元的价格出售。这个价格可能为人形机器人大规模普及打开道路，也符合马斯克那个雄心勃勃的目标，生产数十亿台机器人，并有可能把 Tesla 变成一家价值25万亿美元的公司。可是 Tesla 究竟是如何制造出这样一台价格相对亲民的人形机器人的？毕竟它的设计和生产本身极其复杂。埃隆·马斯克声称 Tesla 可以只用1万美元生产 Optimus 机器人，这是一个非常大胆的说法。作为对比，市场上的人形机器人，比如 Boston Dynamics Atlas， 价格大约为15万美元，这让他们几乎超出了大多数消费者的触及范围。即使是那些为专门任务而设计的机器人，比如工业机器人，价格通常也非常高，往往超过5万美元。然而，马斯克强调 ，Tesla Optimus 的成本将明显更低，最终售价预计约为2万美元，也就是大约只有一辆普通电动车平均价格的一半。那么，为什么 Tesla 能够以如此低的价格把 Optimus 推向市场？一个重要原因在于 Tesla 在电动车和机器人制造方面已经拥有的经验。Tesla 已经发展出成熟精细的生产流程，并具备高效制造复杂系统的工程能力。除此之外 ，Tesla 在人工智能、软件和硬件集成方面的深厚经验，也在优化生产成本方面发挥关键作用。与那些必须从零开始搭建一切的公司不同 ，Tesla 可以利用现有生产线和工程团队来简化流程。马斯克的目标是让 Optimus 成为一款消费者能够负担得起的产品。不过，这里仍有一个重要提醒：虽然2万美元的价格目前被认为是可行的，但没有任何保证它会永远保持不变。按照 Tesla 过去调整售价和时间表的历史，随着公司继续完善技术，生产成本可能会上升。不过 ，Tesla 已经证明自己有能力降低成本，并扩大电动车生产规模，这让人们有理由相信这个价格仍然有可能保持竞争力，尤其是在大规模生产加速之后。让 Optimus 变得价格亲民的关键在于 Tesla 能够重复利用现有零部件和生产系统。不同于其他必须从头起步的机器人公司 ，Tesla 在为电动车打造复杂生产线自动化方面已经拥有坚实基础。这种经验可以直接转移到 Optimus 上，帮助 Tesla 以只有其他机器人公司一小部分的成本生产人形机器人。Tesla 的生产线本来就能够制造极其精密的机器，比如电动马达、电池系统和汽车执行器。通过重新利用这些技术 ，Tesla 避免了为 Optimus 重新发明轮子。
例如 Tesla 汽车中使用的同类电池可以被调整后用于 Optimus 机器人，只是尺寸更小，以适应人形外观。此外，最初为自动驾驶汽车开发的人工智能和机器学习系统，也正在被转移到 Optimus 上，这让机器人拥有先进的感知和决策能力。而如果从零开始开发这些能力，成本会非常高。这是汽车制造能力与机器人项目之间的这种协同效应，帮助 Tesla 以如此低的成本打造出 Optimus。Tesla 没有在关键零部件上过度依赖外部供应商，而是使用自己的技术，从而大幅降低成本。马斯克的工程团队，包括一些世界顶尖电气工程师，非常擅长利用这些工具来降低每台产品的生产成本。Tesla 的 Optimus 机器人被设计成能够执行大量不同任务，包括工业领域和家庭生活中的任务。机器人身高5英尺10英寸，重量138磅，拥有一双具备完整关节活动能力的五指手。这一特点让它与大多数其他机器人区别开来。这种类似人类的设计是 Tesla 愿景的一部分，目标是创造一台能够在人们日常环境中与人类一起工作的机器人。Tesla 对 Optimus 的愿景远远超出家庭使用范围。这款机器人被视为一种能够通过解决劳动力短缺和削减成本来改变各行业的方式。根据 Deutsche Bank 的一项分析，如果 Tesla 只用机器人替代10%的制造业劳动力，公司每年就可能节省数亿美元。对于正在努力应对劳动力短缺的企业来说，这笔节省将是巨大的好处，也会让 Optimus 成为大型企业极具吸引力的一项投资。在 Tesla 自己的工厂里，像 Optimus 这样的机器人可以执行重复性任务，比如分类材料、组装零部件，甚至处理一些精细操作，比如把4680电池单元放入托盘。Tesla 已经展示了 Optimus 折叠衣物、拿起鸡蛋而不弄碎，甚至做深蹲以保持平衡的能力。这些成就都是重要里程碑，说明 Optimus 不只是一个概念项目，它正在迅速发展成一种能够承担现实任务的实用工具。Optimus 的长期财务潜力非常巨大。如果 Tesla 能够扩大生产并降低成本，这些机器人可能会成为许多行业中的高价值工具。无论是在仓库、工厂还是家庭里， Optimus 机器人都有可能为企业带来显著节省。而凭借以低成本大规模生产机器人的能力， Tesla 可能正站在一个巨大的收入机会面前。埃隆·马斯克已经为 Tesla 的人形机器人设定了雄心勃勃的目标。虽然第一代 Optimus 已经展现出令人印象深刻的能力，但马斯克为预计在2025年推出的 Gen 3版本制定的计划更加吸引人。第三代将在移动能力、人工智能集成和整体功能方面带来重大改进。到2025年 ，Optimus 将能够处理更多种类的任务。马斯克相信，它将在未来工作形态中发挥关键作用。Gen 3版本预计会更快、更灵活，并且能够以更高精准度执行任务。它还将整合人工智能方面的进步，让 Optimus 更快学习新技能，并以更自然的方式与人类互动。凭借这些改进 ，Gen 3可能会在制造业之外的许多行业引发革命，从医疗到教育，进一步扩大机器人的商业可能性。那么，如果 Tesla Bot Gen 3真的在5月活动上发布，你会立刻选择购买它，还是想先租来试用，再决定是否拥有它？欢迎在这个视频下方的评论区分享你的看法。感谢你观看我们的视频，请立即订阅，这样你就不会错过下一条热门 Tesla 更新，它将在2天后上线。如果你想探索更多关于 Tesla 电动车或 Tesla Bot 的有趣信息，别忘了点赞并分享这个视频。同时，请打开通知，以免错过我们的最新视频。我们非常感谢你的支持，也期待在下一期视频中再次见到你。再见。